1856年，一名矿工在今天德国尼安德塔河谷的费尔德霍夫石灰岩洞穴中采矿，突然间他挖出了一个奇怪的东西。他提着油灯，用微弱的火光凑近被翻开的沙土，一个人类的头盖骨出现在他眼前。在场没有一个人能够说出这个头盖骨的主人究竟属于谁。疑惑的他们将头盖骨交给当地的教师，也是自然史家福尔罗特。福尔罗特发现此头盖骨非比寻常，于是制作了石膏模型，寄给了德国波恩大学的解剖学教授沙夫豪森。两人在研究后认为，这个头盖骨的主人应该是比起现代人更加原始的人种哥涅。他们一起发表研究成果，头盖骨的主人被命名为尼安德塔人。